儒生仿佛正遭受莫大的折磨，身上的血色符文每闪动一下，身体就不由得抖动一下。他双手抱头在地上滚动抽搐，面孔上满是痛苦不堪的表情。对他的折磨足足持续了一顿饭的功夫，甚至其精魂所化鬼躯都开始逐渐模糊不稳起来。见此情形，鬼灵门门主这才令牌一抖，漫不经心地停下了秘术。你现在应该知道一些教训了吧？就算你昔日的记忆和苍坤上人一般无二，但是如今只是一介残魂而已，不要再做什么蠢事，否则下一次可不是如此轻的惩戒。灵妙园固然本门主一定要进，但是也绝不想被别人牵着鼻子走。不过你放心，只要你老老实实带路，本门主答应你的条件绝不会食言。知道了，我这就打开入口。儒生起身后，身上绿光闪动，躯体瞬间重新凝固了下来，但神色竟平静异常。鬼灵门门主见到儒生这般表情，有些大喜过望，瞳孔一缩，正想再说些什么，儒生却周身绿光闪动，身形漂浮而起，向着空中的裂缝缓缓飞去。鬼灵门门主已经到了嗓子眼的话语不由得咽了下去，毕竟相比教训对方，还是打通灵妙园入口的事情更为重要一些。魏无涯几人默不作声，冷冷地看着儒生的举动，不知他到底有何办法能让他们通过如此可怕的裂缝。只见儒生飞到离空间裂缝20余丈时，身形停了下来，抬手望着头顶的巨大裂缝，他面露一丝古怪之色，突然一张口，一团绿光从口中喷出，绿光中包裹着的是一颗漆黑如墨的拇指大圆珠，滴溜溜地在身前盘旋不定漂浮。喷出此珠的儒生脸色变得苍白无血，精神也一下萎靡了起来，仿佛大半魂力尽被此珠抽走。去！尽管如此，儒生仍勉强对准圆珠一点，口中轻吐，墨色圆珠上灵光一闪，顿时向空中激射而去。鬼灵门门主等人见到此景，脸上都现出讶异之色，这么一颗珠子能起什么效果？就在鬼灵门等人心中惊疑之际，圆珠刚一接近空间裂缝数丈远处，又被裂缝中的吸力所影响，白光一闪，附近的空间扭曲了一下，珠子就瞬间不见了踪影。一时间，空间裂缝仍一切如常，并没有任何异常之事发生。但是在这时，原本靠近空间裂缝的儒生却面色阴沉的身形一晃，向下直坠而落，转眼间就拉开了和裂缝的距离。魏无涯等人怔了一下，尚未明白他这是何用意。空间裂缝中突然传出了轰隆隆的一声沉闷响声，接着白蒙蒙的中心处有一抹绿光闪动，随后绿光急剧变大，转眼间化为丈许大墨绿色光团，上面光芒刺目，尖鸣声随之大起。下面就看诸位的神通了，只要尽力往那绿光中注入灵力，就可以彻底打开灵妙园的通道了。这时儒生落到了祭坛之上，木然地说道。魏无涯和王天谷见到此种诡异情景，不禁忽然望了一眼，面露一丝惊疑。姑且试试吧，看看是否真的有效。鬼灵门门主倒也果断异常，略一沉吟之后如此说道。魏无涯眉心皱了一下，但看了那墨绿光团一眼，还是没有出言说什么。王天谷更是没有反对的意思，当即三人分开站好，同时掐诀，然后一扬手，3道颜色各异的光柱从他们手中喷射而出，直接打在了空间裂缝上的墨绿光团之上。三人的修为深浅，此时一目了然。魏无涯手中射出的绿色灵柱足有碗口粗细，而鬼灵门门主和王天谷的灵力则是小了一圈，差不多大小。而得到了3道灵柱中磅礴灵力不断注入的墨色光团，尖鸣一声高涨了起来，
同时体型开始一寸寸的向外扩张。片刻后，在绿芒的中心处渐渐形成了一个乌黑的孔洞，一开始只有尺许大小，里面深不可测，不知通往何处。鬼灵门等人见此，心中顿时大喜，有此异象出现，这说明那儒生并没有欺瞒他们。当即三人浑身灵力流转，手中光柱同时粗了几分，裂缝中的墨绿色光团越发的浓密。一盏茶的功夫，中心处的黑洞已经扩至了3尺大小，似乎勉强可以飞遁进一人的样子。但是儒生在一旁看着，却忽然平静说道：现在虽然可以进入，但是灵妙园入口可并不稳定，在下可没有第2颗破解珠来打开通道。几位道友若不想进入后无法返回的话，最好继续注入灵力，让空间通道彻底稳固下来。一听此话，魏无涯等人心里一惊，但看了看还有些晃动的黑洞，倒也还真的不敢就此撤掉手中的灵力，只好继续调动法力坚持下去。但是显然这让黑色通道稳定了下来，并打开它消耗的灵力更加的多。再过了一会儿，那黑色通道仍没有稳固下来的样子。这一下鬼灵门门主心中有些惊异，但口中却冲那3名结丹弟子不客气地吩咐：你们3人也过来帮忙，虽然修为低些，但总比没人的强。是，门主。那3名弟子闻言不敢怠慢，同样将灵力凝聚成数道灵柱向空中射去，而儒生却站在原地漠视着一切，脸上毫无表情。时间一点点的过去，当魏无涯将小半灵力都注入到裂缝之中，那黑色通道终于稳定了下来，不再有丝毫的晃动，心中都长出了一口气。这几人总算安心地将手中的光柱停了下来。这通道真的通往灵妙园。鬼灵门门主将法力一收，眯着眼睛。儒生听了这话，没有回答之意，反而是魏无涯开口回道：应该不假，我已经感应到了这通道的另一头，有一处很广大的所在。魏无涯舔了舔上唇，神色有些动容。其余之人神识不够，无法将神识传出通道，但听了如此一说，个个顿时大喜起来。既然魏兄如此说了，看来真是如此。不过为了小心起见，还是试一试再说。王天谷忍住心中的异常兴奋，一抖袍袖，一团黑色雾气从袖口中飞射而出，里面隐隐有个小鬼，直接冲通道飞遁而去。一身黑气的小鬼刚一入通道，就噗的一声传来，无端的自行爆裂开来，化为一团阴气，溃散的无影无踪。和小鬼心神相连的王天谷面色为之一白，顿时吃了个不大不小的暗亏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通道难道还另有什么机关不成？你以为这灵妙园入口是寻常通道吗？别说他一个形体未凝的小鬼，就是鬼王力魄之类的无形鬼魅，一入此通道都会被挤得魂飞魄散。就是我进入此空间，还需要借助化轴祭体呢。反正已经将入口打开，下面你们是否进入此地，本人可不问了。到了现在，儒生反而显得从容不迫，淡淡的说完这些话，就化为一团绿光，飞遁入了一直悬浮在空中的化轴。王天谷听了这话，脸色瞬间阴沉。听儒生话里的意思，似乎妖鬼之类的无形之物还无法直接进入通道。他和鬼灵门门主互望了一眼，均现出意外之色。魏某已经用神识探查过了通道对面，虽然因为空间裂缝的缘故模糊异常，但里面的确是某处不知名空间，绝对无疑。我没有耐心在这儿犹豫什么，省得通道夜长梦多再出现什么差错，就先走一步了。魏无涯思量之后，竟是如此说道，然后不理会二人，化为一道绿光，飞向通道。鬼灵门门主见此，面色微微一变：你们3人守在这里，王师弟，我们也不用婆婆妈妈，一起过去吧。
为了灵妙园，冒些危险是值得的。况且那惊魂被我下了惊魂咒，估计他也没什么胆量玩出花样。鬼灵门门主一边吩咐，一边冷冷打量着悬浮在身前的画轴，见其并没有任何异样，目光闪动几下，他伸手冲画轴虚空一抓，将其吸在了手中，然后将画轴往大袖中一塞，就和王天谷二人化为2道惊鸿，向通道激射而去。那灵妙园据说是天地灵药遍地都是，若是去晚了，落在了魏无涯后面，那亏吃的可就大了。于是魏无涯3人的身影先后在黑色通道入口处一闪即逝，消失不见，直接穿过空间壁障进入另一处空间中。这绝不是灵妙园。说话之人正是最先从通道中走出来的魏无涯，他四下打量这个陌生之地，一脸阴霾之色。这里到处都是灰蒙蒙的颜色，别无其他颜色。抬眼望去，到处都是低矮黑乎乎的石堆，高约数十丈，可看见还是灰色的雾气。倒是四周在魏无涯神识一扫之下，有10余里之广的样子。可若说这种地方是传说中灵气是人界数倍，到处都是灵花异草的灵妙园，不要说魏无涯，就是刚刚从通道出来的鬼灵门门主和王天谷也不会相信分毫。不过这2人一出现在此地，打量着四周，脸色此刻却显得有些古怪，竟有7分大怒3分惊喜。这让回首看了2人一眼的魏无涯有些茫然，随后心中有些警惕。他原以为这2人一见此地并非传说中的灵妙园，会面色难看之极，甚至立刻唤出画轴中的苍坤上人分神，加以严刑逼问。师弟，你感觉到了吗？这里的魔气最起码是我们人界2倍以上，在这里和人争斗，我的魔功威力可以平增3成。师兄，我和你修炼的是同一种魔功，怎会感应不到？若留在此地修炼，我们恐怕大有希望突破目前的境界，进入到下一个境界。2位道友，你们是不是该将那家伙唤出来，好好盘问一下？不要告诉我魏某费了这么大的劲到此，就是为了到这种地方来。魏无涯看了一会儿没有什么结果，抬足踩了下脚下的碎石，脸色阴寒地冲着王天谷2人。这个自然，他若不给我们3人一个理由出来，王某自然会让他尝尝炼魂之苦。鬼灵门门主一听魏无涯此言，也勾起了被那惊魂欺骗的怒火，当即面目狰狞。随后他将手中的画轴往地上一摔，就要将其展开唤出苍坤上人的分神，但是未等鬼灵门门主施法，画轴上的灵光一闪，一团绿光突然间从轴上激射而出。王天谷就站在旁边，眼疾手快，反手一抓，一只尺许大的黑色光罩向其照去。但这绿色光团却似乎早有预谋一般，瞬间遁光加速，竟一时间从幻化的黑手中脱困而出，向远处破空而去。魏无涯自持身份，平静地看着没有出手，而鬼灵门门主却见到此幕，心中大怒，一翻手掌，将那块血色令牌拿在手中，脸上厉色闪过，冲着绿光逃遁的方向举起令牌，摇摇一摇，顿时令牌上血光四射，远处的绿光几乎同时遁光一致，在空中晃了几晃。鬼灵门门主正脸上一喜，那绿光团猛然间一稳，竟比以前还要快上3分，重新激射而远去，转眼间化为了一个小光点。这一下不光鬼灵门门主呆住了，一旁的魏无涯2人也目瞪口呆起来。我没看错吧？鬼灵门之主下的惊魂咒竟对一缕惊魂没有作用，哼，这倒是有意思。我去将那家伙擒住，看看他到底打的什么鬼主意。魏无涯突然面带冷笑，随后身形一晃，化为一道绿虹破空追去。门主，你……
王天谷终于从吃惊中恢复了过来，不禁开口想问些什么。刚才惊魂咒对他的惩戒，你又不是没有见过。他先前中了密咒不假，至于现在为何不起作用，我同样很感兴趣。走，我们也追上去。本门主倒想看看，他将我们引到这里到底打的什么鬼主意。鬼灵门主面带煞气，凶光闪现，随后同样化为了一道惊鸿飞射而出。如此大的一点空间，他一点都不怕对方能逃到哪儿去。王天谷苦笑了一声，只能腾空紧追而去。